是吧？换我了，伟正跟秀华啊，没想到让你们跑先了，已经有好几队，通通都在比赛，看谁要第一队结婚，没想到还是被你们抢到第一队啊！花枝丸先生在此就先预祝你们啊，当然是早生贵子，因为知道明年是猪年嘛，猪狗狗生不完，谢谢。来，唱歌。好。1、2、3，听我说，手牵手，跟他一起走，创造幸福的生活。嘿。昨天已来不及，今天更多回忆，明天你要嫁给他。然后呢，飘逸你们去，经理留给我们。新年愉快！耶。各位观众，欢迎收看高13 6点半新闻。现在为你插播一则新闻快报：澎湖帅哥伟盛与台南美女秀华的结婚喜讯，正如病毒般快速的从台湾散播出去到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不管是地上爬的、水上漂的、水里游的、天上飞的，通通把这个消息传递出去。如今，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了这个讯息，也对于这对新人的结合给予祝福。现在，为了验证这样的消息是否属实，我们请位于桃园国际机场的记者花枝丸花记者来为大家突击访问赴归国的旅客。我们把现场交给花枝丸。请问一下，您知道12月9号是什么日子吗？北高市长选举吗？还有，难道是澎湖的伟正帅哥跟台南大美女秀华的结婚大喜之日吗？没错。那这样子真的是要恭喜他们喽。说一段祝福的话吧。那是当然一定要的啦。首先呢，要先恭喜你们从一个人的生活变成2个人共同的生活喽。以后不管是有苦难还是有快乐的日子，都可以2个人一起分享，2个人一起分担。那记得度蜜月的时候，一定要来搭我们公司的飞机哦。我也要去，我们一起去吧。秀华同学，对，要改口了。没有老婆啊，还没。不能接受。秀华，我们认识已经快7年，从2001年开始，对啊。你个已经呢？这段会剪掉，重新。你不要管我们啦，你要表演。我们是这样，实际状况不会这样子。不会啦，完美一点，再。求婚季 Take 2。来，3、2、1 ，Action。对吧？在一起已经7年，对，然后希望我们可以稳定的就是走下去，然后可以嫁给我。有那么难吗？嫁给他。我们很少抱一个。那现在拥抱，然后再加一个。抱一个，再亲一个啊，证明一下你们的爱情啊。对呀，为你们爱情留下见证。
运动昂啊。对啊，没有喝酒的。艺术啊，那样也比较的。放一下吧，放一下。对啊。To a dreamy melody when they call out James partner and you walk away from me. Now my arms feel so empty as I gaze around the floor, and I keep on changing partners till I hold once more. So we dance for one moment, and too soon we had to part. In that wonderful moment, something happened to my heart. So I keep changing partner till you're in my arms and then. 3、2、1 ，Action！ 谁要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伟正，秀华，祝你恭喜恭喜。来，3、2、1 ，Action！ 每个人的嘴里，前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伟正，哦，不行，重来。恭喜恭喜不是要停住吗？对啊，刚刚有声音啊。哦，重来。啊，录影存证。你在存证是不是？对啊。反正我刚才那。各位乡亲，大家好，陈老师回来了。今天要跟大家介绍2只绩优股哦，一只来自澎湖的伟正，一只来自那个台南的秀华。那接下来讲什么？各位乡亲，大家好，陈老师回来了。今天要跟大家介绍2只绩优，一只是来自澎湖的伟正。一直是来自台南的秀华，啊，彼此之间相互持股了7年，今天终于要搞合并，好了。等一下，我也敢等一下。不要讲合并了，我刚刚讲到一段话，抱歉了。有合并的。